一位粉丝朋友家里的厨房下水堵了，我觉得今天终于可以出新教程了。如果是近端堵了，就用这个短的疏通弹簧带，加上电钻插在这里拧一拧就好了。如果是远端的话，就要用到我们的专业工具通水管板的加特林，哒哒哒哒。因为他们是新房子，新房子的管道都比较粗，堵的应该不会很严重。这几样工具就完全够用了。等到了一看，这个水堵的属实有点久了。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们还是首先要检查一下搅拌机，因为搅拌机是我们的第一通道。打开搅拌机，只有电流的声音，搅拌机不转，还是老问题。我们先解决搅拌机的问题，依然需要使用到我们专业的工具——粗口的六角扳。这里我们需要多磨几下，把卡住的异物给它磨掉。当感觉电机已经很松弛的情况下，打开保险，然后再打开电源。当把搅拌机修好以后，水管自然就通了。瞧我这真是大活化小，小活化了。本来想着有个新教程的，结果又变成老教程了。这个活刚干完，东莞这边民宿又出现问题了。由于语言有障碍，无法远程给指导，只能跑一趟。路上有点堵，来回将近1个半小时，就是为了推这么一个空开。看来我得出英文版的教程了。看没看着？不关注我多可怕！赶快点赞加关注。Hello， 嗨 ，How are you？ 既然重复都重复了，我就再讲一遍。首先找到断电的电源，然后再顺位找到这个电源的中控，将按钮重启一下，然后再测试一下，如果还是没电，就找到空开跳闸的部分。他们说把闸已经都推上了，但是还是没有电，所以我就需要用电笔每个都测一下，看哪个有电，哪个没电。带你工具了吗？带了。在这儿了吗？测试了一圈，终于找到了，是这个空开，已经不好使了。我们需要稍微用力一点给它拉下去，然后再推上去，就 OK 了。不过这里也不排除有些保险烧断了以后，上下怎么拉都不好使的。如果是那种情况下，我们就需要更换这个空开。好了，推上去以后，现在没有问题了。然后我们再回到房子里检测一下电源，检测都没有问题。OK， 收活，回耳湾，关注很重要哦。